今年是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我们希望在这个特别的日子跟香港旅游发展局一起举办一个特别的活动，把一些经典的港乐和国乐做一个唱艺的结合。国风民乐与经典的港乐组合唱演，以全新的表演形式发挥出融合的效应，呈现了香港丰富多元的艺文特色和城市的魅力。粤港两地我们本身的文化同根同源，一脉相承，作为香港土生土长的歌手啦，都觉得很荣幸的可以唱出这个回归的心声。这场表演我们觉得非常之好看，好看就给我很大的惊喜吧。祝香港越来越好，永永远远都是一家人，兄弟姐妹。香港在推动中外文化艺术交流方面是有它特别的一个角色的，我们希望这个活动能够做好这方面的工作。换新的香港正在以新的动态、新的形象、新的地标和新的体验，期待和大家再遇。